当地时间周一，国家主席习近平向联合国气候变化框架公约第26次缔约方大会世界领导人峰会发表书面致辞，呼吁发达国家要为发展中国家做得更好提供支持。联合国气候变化框架公约第26次缔约方大会世界领导人峰会于周一至周二在格拉斯哥举行。国家主席习近平在书面致辞中指出，当前气候变化不利影响日益显现，全球行动紧迫性持续上升。如何应对气候变化，推动世界经济复苏，是我们面临的时代课题。对此，习近平提出3点建议。第一，维护多边共识，应对气候变化等全球性挑战，多边主义是良方。第二，聚焦务实行动，行动愿景才能变为现实。各方应该重信守诺，制定切实可行的目标和愿景，并根据国情尽己所能，推动应对气候变化举措落地实施。发达国家不仅自己要做得更多，还要为发展中国家做得更好提供支持。第三，加速绿色转型，要以科技创新为驱动，推进能源资源、产业结构、消费结构转型升级，推动经济社会绿色发展，探索发展和保护相协同的新路径。特别强调要尊重维护这个多边主义呢，就是近些年来我们在这个国际场合可以看到，多边主义实际上是受到了比较大的冲击和威胁的。特别是有些国家呢讲究这个自己的国家利益摆在前面，结果导致呢原有的国际多边的一些合作机制。在这个执行的这个成效上，在其他的方方面面都受到了很大的冲击。外界注意到，习主席在致辞中再次倡议行动与合作，显示气候变化和能源问题事关国际社会共同利益，也关系地球未来。国际社会合力应对挑战的意愿和动力不断上升，关键是要拿出实际行动。正如习近平主席强调的，以实则治，中方愿同国际社会一道，携手应对气候变化挑战，合力保护人类共同的地球家园。事实上，中方一直是气候治理的行动派，主动承担同国情相符合的国际责任，并不断自我加压，提高应对气候变化的行动力度。去年9月以来，习近平主席先后宣布了中国碳达峰、碳中和的目标愿景，提出一系列国家自主贡献目标及具体政策举措。近期，中方还先后发布了2030年前碳达峰行动方案与中国应对气候变化的政策与行动白皮书，并向联合国气候变化框架公约秘书处正式提交中国落实国家自主贡献成效和新目标新举措，以及中国本世纪中叶长期温室气体低排放发展战略。这些都是中国履行巴黎协定的具体举措，体现了中国对全球应对气候变化的责任担当和最新贡献。那么在应对气候变化方面呢，实际上我们国内来讲，条件呢并不是那么优良，面临着很多挑战，有很多客观的困难需要解决。但是即便在这样的情况下，我们也做出了这个相关的这种承诺，也做出了相关的成绩我们呢充分体现了自己作为一个发展中大国在这个发展过程当中，自身得到发展的过程当中，对自己所应该承担的国际责任的这种担当的义务。应对全球气候变化方面，中美两国的合作至关重要。但美国总统国家安全事务助理沙利文却在前往格拉斯哥的途中，无端指责中国在应对气候变化问题上不合群。中国消极应对气候问题的立场令人困惑，并表示美方会持续向中国施压。对此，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周二用一连串数字驳斥沙利文的有关言论。中国言必信，行必果。为此付出了艰苦卓绝的努力，取得了显著的成效。从碳达峰到碳中和，发达国家普遍将用40到70年的时间，而中国作为世界上最大的发展中国家，给自己规定的时间只有30年，也完全展现了同中国发展阶段和国情相匹配的气候雄心与全球领导力。汪文斌强调，发达国家应切实遵循共同但有区别的责任原则，率先承担大幅减排的义务，在资金、技术、能力建设等方面切实帮助发展中国家提高应对气候挑战的能力，不能一方面要求中方减煤，一方面又制裁中国的光伏企业。发达国家过去200多年间一直向大气排放温室气体，对气候变化负有不可推卸的历史责任。尤其是美国作为历史排放大国，气候政策不断反复和倒退，自身排放最近几年才实现达峰，
并开始下降。我们期待美国政府尽快提出具体的减排政策措施。毫无疑问，中美合作应对气候变化将使全球受益。正是在中美双方合作下，里程碑式的巴黎协定才得以在2015年诞生。今年已2度访华的美国总统气候问题特使克里与中国气候变化事务特使谢振华都曾参与巴黎协定的谈判工作，两人之间也保持着长期的密切联系。中美围绕气候变化展开合作，也被认为有助于中美关系重回正轨。但据《华盛顿邮报》此前的报道，克里曾向拜登表示，除非中美关系得到改善，否则美方在气候变化问题的既定目标将不可能实现。另外，克里还一再推动拜登与中国领导人直接通话，寻求两国在气候问题上的共同点，消除两国紧张关系的影响。然而，包括沙利文在内的不少白宫幕僚却反对通过改善中美关系来取得气候问题的成果，并主张在涉港、涉台、涉疆等议题上持续向中方施压。气候变化的合作呢，我想是中美合作的一个目前来讲比较相对活跃的一个领域，这是有前期的良好基础。那么，但是呢，近些年来呢，中美关系呢，在发生着一些变化。我想，中美气候合作的这个加强和整个中美关系的整个大环境，它应该是一个密不可分的关系。就是我们不能期待着中美关系存在着很多问题的情况下，特别是这个对中国缺乏尊重，对中国的一些这个根本利益、国家利益缺乏尊重的情况下，我们在一些所谓的特定领域，搞所谓的这个该合作。周日，第26届联合国气候变化大会在英国格拉斯哥开幕，会议将持续2周。与以往的气候会议一样，吵吵闹闹再次成为本次会议的主题。主办方英国方面坦诚，会议只有60%的成功可能性。面对经济利益时，发达国家的吃相十分难看，这让发展中国家十分不满。此外，美国总统拜登也罕见在100多国参加的大会上代表他的前任特朗普道歉。这番表演能否有助美国重夺国际领导权？来看报道。英国非常重视本届联合国气候变化大会，高龄95岁的女王发表了视频致辞。英国首相约翰逊则以近期热映的007电影呼吁各国重视应对气候变化。My fellow global leaders as James Bond today, except that the tragedy is this is not a movie, and the doomsday device is real. 但约翰逊措辞精美的演讲并不是峰会当天的焦点。现场记者拍摄到，刚刚宣布完美国回来了的美国总统拜登，在别国讨论应对气候变化议题时酣然入睡，这令美国媒体尤其尴尬。This trip to Europe has been a complete, total disaster. It's sad, it's embarrassing, it's humiliating, but Joe Biden pictured, as you can see there, taking a little nappy poo in public during a meeting about climate change. Now, Joe just couldn't seem to keep his eyes open, peacefully sleeping, not a care in the world, and then, of course, an aide has to rush over about, Joe, hello, Joe, Joe, wake up, Joe. This is the latest humiliating moment out of Biden. 值得注意的是，拜登还在峰会上心不甘情不愿地代表他的前任特朗普向国际社会道歉。I guess I shouldn't apologize, but I do apologize for the fact the United States, the last administration pulled out of the Paris Accords and put us sort of behind the eight ball. 拜登表示，他将向世界表明，美国不仅回到了谈判桌前，而且美国将成为世界的榜样。他还说，发达国家对气候变化负有很大的责任。但美国著名记者戴维·安德尔曼专门指出，在特朗普在全球的一片愕然中退出巴黎协定之后，美国在过去4年中无所作为，成为全球的反面典型。拜登此次的欧洲之行本该是一个重塑全球舆论对美国信心的重要时刻，但不幸的是，美国国会并不向他提供粮草，不会批准他向美国国会提交的支出计划提案。如果真的是这样的话，拜登的承诺就变成了空话，尤其是让美国的盟友们屡次三番地受到伤害。安德尔曼所说的拜登的粮草，指的是拜登政府周一发布的在2050年前将美国转变为一个完全清洁能源国家的战略。实际上，这一计划与2015年奥巴马政府制定的清洁能源国家方案几乎一模一样。德国之声电台指出，美国总统的承诺没少做，但涉及真金白银的投资部分，关键的话事权却掌握在美国议员手里。但现在拜登连民主党籍议员都搞不定。
在拜登在峰会上做出承诺的当天，民主党籍参议员曼青就向媒体声明称，他还需要一些时间考虑拜登上周公布的1.75万亿美元的社会支出与气候变化框架计划。民主党在100席的参议院仅握有50席位，这意味着假如曼青倒戈，拜登的承诺将化为泡影。深圳卫视还注意到，此前拜登经济学所提出的2.3万亿美元刺激方案，最后国会仅批准约5500亿美元，绝大部分新能源基建被砍。美国《纽约时报》周一发文指出，不协调感成为本届气候变化大会的主角。文章以拜登的发言为例，称他一方面在气候变化大会上呼吁减少化石燃料的使用，一方面又在最近几周密集施压，要求石油输出国组织增产石油。就连拜登自己都承认，这样看起来有点讽刺。美国在应对气候变化方面存在着巨大的内政的障碍。那么这也就进一步会导致美国作为最大的发达国家，它并没有拿出具体的行动来应对气候变化问题，也没有完全履行这个国际的减排的职责。像美国这样的发达国家，应该率先的拿出切切实实的行动，才能够有效的遏制全球气候变化。这也是广大的国际社会所期盼的。澳大利亚广播公司政治记者库里也在周一的报道中直言：“我的印象是格拉斯哥峰会还没开始就已经完蛋了。”他指出，连澳大利亚自己都反对逐步减少对化石燃料行业的补贴。总理莫里森在峰会前扬言，不会制定任何逐步淘汰化石燃料的计划，以免影响就业和经济。观察指出，最富裕的国家都在应对气候变化的态度上推三阻四，也就难怪乎发展中国家面临重重压力和阻力。路透社称，谈判焦点集中在富国与穷国之间的公平和信任问题。前者的温室气体排放导致了气候变化，后者则被要求在财政支持不足的情况下实现经济脱碳。发达国家的高碳饮食、大排放量交通工具和电力浪费严重，人均碳排放量长期居高不下。而且碳排放量的存量主要是发达国家的历史遗留问题，这些却被发达国家选择性忽略了。通过资金技术来帮助发展中国家去提升应对气候变化的能力，这也就是在巴黎协定当中提到的共同但有区别的责任原则的原因。但是实际上呢，很多的发达国家在气候的兑现责任方面是只有空头支票。在2009年的哥本哈根气候大会上，发达国家承诺，在2020年之前，每年向发展中国家提供至少1000亿美元资金，帮助其应对气候变化挑战。但10多年来，这一承诺从未实现。美联社统计，仅2019年的缺口就有200亿美元。发达国家强制推动的能源转型，严重损害了发展中国家人民的发展权，公平与正义沦为口号。印度环境部高级官员古普塔近日就强调，印方认为富裕国家所增加的大量温室气体导致地球温度升高，尤其是美国在累积排放量方面遥遥领先于其他国家。以人均二氧化碳年排放量为例，美国是印度的8倍不止。因此，印度方面已经向美国总统气候问题特使克里当面提出了赔偿的问题。古普塔表示，气候变化的后果不应当由发展中国家来买单，印度遭受的损失远远大于所应当支付的赔偿。值得注意的是，印度方面在峰会前曾表示，碳中和不是应对气候变化的有效方法，但在峰会上，印度总理莫迪却首次表示，该国力争到2070年实现碳中和。他还承诺，到2030年底，印度1半的电力将来自可再生能源。实现碳中和是全世界目前形成的最大的共识，也是大势所趋。所以，印度在之前是没有承诺碳中和的时间表。那么，在国际场合，它就缺乏一定的道义。所以，为了弥补这一点，印度做出了2070年实现碳中和的目标。这是一个很重要的。当然，另外就是印度作为发展中国家来说，它根据它自己的国情来推进它的气候政策和国内的政策，是符合巴黎协定的各自能力原则的，也是可以理解的。英国《泰晤士报》认为，印度的2070年目标是目前全球最晚的，但考虑到该国目前煤炭依赖度超过70%的现状，莫迪的目标显得野心勃勃。
美国《华尔街日报》则质疑莫迪的野心。该报指出，2015年印度制定让可再生能源发电量增加5倍的计划，但仅完成57%。印度政府的其他减碳承诺也纷纷跳票，例如该国过去20年森林覆盖率骤降23%。外界注意到，为期2周的会议已经取得了一些成果。首日就有包括中国、美国、巴西和印尼等在内的超过100个国家同意将签署承诺书，在2030年之前停止砍伐森林。这些国家的森林资源约占全球的85%，但舆论认为这一举动的象征意义更大，因为各国国情差异巨大。根据联合国粮农组织的报告，中国的森林资源已经连续30年保持正增长，仅最近10年的净增长林木就可以覆盖1.4个希腊。但另一方面，由于森林老化，日本森林的二氧化碳吸收量将在未来10年内减少10%。气候变化的它引发的这个一系列的灾难是在不断的加剧，那么这就导致这个极端气候事件成为一种新常态。最近7年以来，成为这个有记录以来的最热的7年，全球气候危机已经加速进入到这个气候临界的状态。那么进入气候临界以后，那么全球的气候系统和生态系统将会引发这个系统性的这个重大的这个变化那么这将会对我们全人类的这个地球的这个发展和安全都会带来这个系统性的影响。相关话题来连线特约评论员陈斌。陈先生您好。国家主席习近平在联合国气候大会发表书面致辞，就应对气候变化挑战提出3点建议。那么您对此怎么看呢？主持人好，习近平主席关于应对气候变化的3点建议，可以说击中要害，特别强调以实则治，给有点虚浮的气候大会呢送来了真经。他的第1点建议呢是维护多边共识，认为应对气候变化等全球性挑战，多边主义是良方。这里的多边主义呢，是全球合作协同，增强互信，而不是某些国家的团团伙伙小圈子。第2点建议是聚焦务实行动，强调呢唯有行动愿景才可能变为现实。这里面呢有2层含义，一是应对气候变化这个光说不练的现象予以批评，很多国家特别是发达国家呢调门很高，出现很少，行动缓慢。2是要求发达国家呢不仅自己要做的更多，还要为更多的支持发展中国家。要是看一看碳排放的历史，发达国家呢排放了大量的二氧化碳，可以说这个目前的气候变化是他们发展进程中积累的问题，应当呢负起责任。那么第3点建议呢是加速绿色转型，既要通过科技创新推进绿色能源，还要推动经济社会绿色发展，要使发展和保护相协同，坚决地遏制高耗能、高排放项目。这实际上呢是中国经验的概括。中国呢有关碳达峰、碳中和的行动方案，明确时间表、线路图、施工图，比很多国家呢笼统的给个时间点要可信得多。美国总统拜登在气候大会前高调指责中俄、沙特做得不够，但他本人却在气候大会现场睡着了。其访欧大阵仗也被指责是制造碳排。那您觉得这种反差意味着什么呢？这是拜登最新的甩锅法，自讨没趣。这次气候大会呢，拜登看作是美国重返世界的秀场，自诩这个世界领导人都信任他。但是呢，中俄及土耳其的领导人都没有到格拉斯哥，这让拜登呢感到丢了面子。另外他在极力劝说民主党议员呢通过他的1.75万亿社会和环境法案，其中呢有应对气候变化的项目，但是呢他的政党还没有形成共识，法案表决推迟了，这使得拜登金玉其表，败絮其中，说美国如何能干，如何好，实际上呢都是空头支票。他所说的美国计划为可再生能源提供9000亿美元的资金，要对气候变化采取有效和有意义的行动，都是宣言而已。那么唯有美国再次加入到这个应对气候变化的巴黎协定中，这算是真实的一步。那么拜登如何维护自己的面子呢？一是甩锅中俄，指责中俄和沙特阿拉伯呢在应对气候变化这方面做得不够，这样的虚张声势就显示出美国呢做得还可以。2呢是向特朗普开火，通过对特朗普退出巴黎协定道歉来显示自己的领导力。
他说呢，我们将向世界表明，美国不仅回到了谈判桌前，而且希望以我们的榜样作为领导，看看这样呢，这个美国想重新当上世界的领导。不过呢，西方媒体已经看清了拜登的虚实，说拜登在气候变化问题上承诺了很多，但关键的是取决于美国议员和美国选民这两个社群现在都存在着巨大的分歧，在气候问题上和拜登呢意见不一。美联储呢更是直接打脸，说促进绿色经济并不是我们的职责，还是让别的央行打头阵。那么拜登承诺整个政府都要投入到雄心勃勃的气候议程中，可美联储呢率先否决。那么这总统的信誉和声誉从何而来呢？他呢想甩锅，结果呢这锅反扣过来，在气候大会还没有结束呢，就砸中了自己，真的挺好玩。好的，谢谢陈先生在线与我们分享您的观点，谢谢。经过1个月的遮遮掩掩，美军终于公布了一份语言不详的核潜艇碰撞事故调查结果，称该潜艇在南海水域相撞的物体是未知的海底山。中国外交部对此回应称，这份报告对于外界严重关切和疑虑的问题始终没有做出明确的说明，这充分暴露了美方的不透明和不负责任。中方也再次敦促美方详细说明事故的有关情况，充分回应地区国家的关切疑虑，关键是要停止派军舰军机四处滋事挑衅、炫耀武力。那么，如何看待核潜艇撞上未知海底山脉这个说法？核潜艇当时可能在海底干什么？美军下一步在南海有何动向？来看报道。对于美国海狼级核潜艇康涅狄格号10月2号在南海发生的碰撞事故，美国海军第7舰队发言人周一发表声明称，调查确定康涅狄格号核潜艇在印太地区国际水域行动期间与一座未知海底山脉相撞，导致核潜艇在水下搁浅。据美媒报道，调查结果目前已移交给美国海军第7舰队司令卡尔·托马斯进行审查，并决定是否对这一事件采取额外的追责行动。报道说，事故导致核潜艇前部的压载水舱损坏。美国海军此前一再表示，潜艇的核反应堆和推进系统没有受损。中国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周二对于美方的调查回应表示，我们已就该事故多次表明严重关切，要求美方采取负责任的态度，做出详尽说明，给国际社会和地区国家一个满意的交代。我们看到的是，事故发生1周后，美方才发表了一份语焉不详的声明，说核潜艇撞上了不明物体。事故发生近1个月后，又说撞上了不知名的海底山。美方还将事故地点刻意模糊为所谓的印太地区国际水域，对核潜艇的航行意图、事故发生的具体地点、是否在别国专属经济区甚至领海、究竟有没有造成核泄漏，以及破坏海洋环境等外界严重关切和疑虑的问题，始终没有做出明确的说明。这充分暴露了美方的不透明和不负责任。我们再次敦促美方详细说明事故的有关情况，充分回应地区国家的关切疑虑。关键是要停止派军舰军机四处滋事挑衅、炫耀武力，停止损害别国主权安全的行径，否则此类事故恐怕不会更少，只会更多。上周六，美国海军部长托罗在关岛登上了美海军兰德号潜艇补给舰参观，在背景中能够看到一艘潜艇的尾壳以及部分艇身。眼尖的美媒认为，这就是康涅狄格号在出事后的首张官方照片。美媒通过分析后认为，潜艇的尾壳没有受损，艇身上搭起了一些黑色结构，但潜艇艇首，尤其是水线以下主动声纳阵列的原罩是否损坏还不得而知。美国动力网站报道认为，康涅狄格号的尾壳没有受损，这也让撞山的一说能说得通。但从拍摄于10月20号的卫星图像来看，仍然让人怀疑潜艇的艇首可能受到了严重损坏，尤其是其内部的声纳阵列。军事专家尹卓在接受央视军事频道节目采访时认为，美军此次公布核潜艇事故调查结果，称撞上未知海底山脉只是可能性的一种，而核潜艇撞上山脉，说明它当时正在南海进行侦察活动。因为它进行侦察活动的时候，或者是对其他的舰艇进行跟踪的时候，它一般只用这个被动声纳在测量，而不开启主动声纳，而且对水面的目标或者对周边一些国家的港口进行侦察活动，害怕暴露自己的行踪，因此关闭了主动声纳。
它在水下的活动呢，不管怎么说是对人家进行抵近侦察。首先，抵近侦察就是一种战略威慑，而且是一种战争威胁的行动，说明美国现在这个军事战略的重点转向大国竞争。印洲还认为，这次碰撞事故在停手的撞击比较猛烈，内部的管路是否有泄漏、折断，还需要更多信息。因此，此次事故造成核泄漏的可能性也是存在的。另据南海战略态势感知计划周日发布的消息，当天上午，包括美国空军1架次 WC-135W 核侦察机在内的5架次侦察机前往南海活动。WC-135W 是美军唯一一款用于在空中收集核武器爆炸后的碎屑、飘尘等的核侦察机，同时也是世界上唯一一款专用化的核侦察机。该型侦察机闯入南海上空活动十分罕见，这不得不令外界产生丰富的联想。本次事件中的海狼级核潜艇搭载的 S6W 型反应堆使用93%的高浓缩铀235，理论上已经达到武器级的水平。水下碰撞究竟会不会造成核泄漏？中科院物理所微信公众号撰文分析认为，如果碰撞发生在艇首或者桅壳附近，一般不会伤及安装在中后部的核反应堆。但如果碰撞发生的位置正好处于反应堆所在的舱段，那么核泄漏的概率就会大大增加，具体取决于反应堆的结构是否受损。文章认为，总的来说，虽然核反应堆的技术已渐趋成熟和稳定，但用于作战的核潜艇会面临各种遭遇。一旦发生水下碰撞或者其他事故，破坏了堆体及周围带有放射性物质的管道，就会造成不同程度的放射性污染。因此，事故发生后，明智之举应该是立即查明原因，组织行动，从而降低影响。客观来说，这个核潜艇遇到这种水下的事故呢，多多少少都会有核泄漏的风险。但是从美国的这一次的这个状态来看呢，它的应对状态，它最后事发以后，核潜艇是依靠自身的这个动力，返回了关岛。如果说它的潜艇上核反应堆有任何的问题的话，那美国人第一想法肯定是设法关闭核反应堆，然后找其他的军舰啊什么的，将这个军舰给它营救回去。那现在来说，它能够自行返航，而且美国人之前也反复的强调说，这个核潜艇上的核推进系统是保持完好的。那么应该来说，它就没有这种导致核事故的这个核泄漏的危险存在。不过，值得警惕的是，此次美核潜艇受到撞击损伤之后，下一步美军可能向南海加强潜艇力量部署，以确保其对包括南海在内的亚太地区的所谓战略威慑。同时，美可能将进一步加强海洋测量船等活动，调查南海海洋环境，摸清海平面以下地形、洋流等情况。而美军核潜艇近期的活动范围远不止南海。俄罗斯外长拉夫罗夫周日在出席 G20 罗马峰会时就表示，美方向黑海地区派潜艇的行为是对俄方的挑战，俄方已经准备好应对任何威胁。派到黑海呢，美国的核潜艇显然主要目的同样是以这个侦察这个情报为主，因为这个核潜艇实际上它作为一个单独的舰艇，它的这种攻防能力都比较弱，但是它最大的特点是它的隐蔽性，所以它能够在水下，就是在不惊扰这个周边环境的情况下，监视这个黑海地区的一些海上的这个动向。美国海军周一还宣布，2栖指挥舰惠特尼山号前往黑海，与北约部队开展联合军事行动。对此，俄罗斯总统普京当天在索契召开的军事工作会议上表示，俄方可以通过望远镜观察它，或者用防御系统瞄准它。普京还表示，俄罗斯将继续加强空天防御力量，也将对一些国家试图打破战略平衡的企图做出回应。Есть и планы, известные всем, США по размещению ракет средней дальности в Европе, что тоже представляет для нас большую опасность и угрозу. Мы не можем не замечать этих угроз для безопасности России и будем соответствующим образом адекватно ситуации на это реагировать. 相关话题来连线特约评论员吴健。吴先生您好。美核潜艇碰撞事故发生1个月后，美军首次承认获起海底撞山，但关键细节仍然云山雾罩。那么今天外交部发言人批评美方不透明、不负责，您对此如何看呢？美军声明里有价值的恐怕就一句与未知海底山脉相撞，而为其遮羞的呢，还有一句，那就是在所谓印太地区国际水域行动期间。什么意思呢？我偷偷搞事情栽了，但我是在国际法允许的区间内出的事儿，你能奈我何？够无赖的。另外一方面，这也警示我们，美军这类活动不会因撞击而停止，反而会更加变本加厉。除开潜艇，
像我们常见的侦察船、无人艇等等，都会越来越频繁地出没在我们的家门口。现在呢，大家想弄清的恐怕是康涅狄格究竟是干什么才出的事儿。我个人的观察可能在乎2个方面：一，康涅狄格所在的美海军第5水下中队，每年是轮流派3条海狼级到全球骨干海底的光缆节点活动，那儿承载着约95%的洲际语音和数据传输。其实他们的工作很简单，通过在400米左右的水深不同点位反复探查，捕捉电磁辐射，一旦发现电缆走向，下去就在电缆上面安放吸附式窃听器。还有一个，那就是基于大国竞争的考虑，美海军在南海等中国近海水域抵近活动，既对中国海军形成牵制，又保持暂时的先发制人的机会。事实上，核潜艇号称无线巡航，但绝非盲目活动，只会按照预定的航线航行，在一个地方安静等待，形象的说法叫蹲坑待机。当前核潜艇的常见活动深度大概是200到400米左右。就大家关心的南海而言，那儿的平均水深是约1200米，所以核潜艇最希望的是能够在待机和预定作战海域附近有水深200到400米左右的平坦海底进行部署，这被军界形象的叫找坑。而这样的海床绝对是稀缺资源，需要反复活动和测量才能找到。考虑到核潜艇执行水下任务普遍不开主动声呐，基本靠海图引导，所以我们不能排除因海图老旧导致的碰撞事故的可能。康涅狄格号事件再次暴露了美军对亚太国家大搞抵近侦察的霸道行径。您觉得我们应该如何应对，才能做到有备无患呢？美艇刺探的暴露是个意外，但深刻表明大数据时代各类信息对国家安全的重要影响。水文数据包括海洋的温盐深度，还有海流、重力、地质地貌等等。其中呢，对作战很关键的就是海底地形和海水盐温的变化，特别是后者，受特定区域不同时段、不同流速的影响，规律很难掌握，需要持久的跟踪测量。再一个，我们也要做好未来可能因水下事故所引发的法律战和舆论战。多年来，美潜艇酿成的水下交通事故往往殃及池鱼，而且自己闯过后会置受害者于不顾，特别是中国就蒙受过这方面的损失。我查过档案，81年的4月9号，美艇华盛顿号在日本佐世保撞沉了日本商船日升丸，自己溜之大吉，看着日本船沉没，还淹死了2个日本船员。而日升丸呢，恰恰装了2300多吨的中国进口物资。美艇肇事后，美方只对日本的死难船员船东进行了赔偿，却对价值几百万美元的中国物资拒不赔偿。后来，我方向美国的纽约南区法院起诉，最终却不了了之。考虑到美军事平台加紧在我周边活动，尤其今后水下斗争可能的常态化，我们应该下好先手棋，加大这一方面的揭批。同时呢，在联合国海洋法公约、国际商法等等法律层面做好安排，以备不时之需。针对美军战略围堵，俄总统普京昨天强硬表示，俄将继续加强空军和海军建设，阻遏某些国家企图打破战略军事。那么您对于俄方的表态是如何看的呢？我想从今年7月2号的新版俄国家安全战略里来思考普京的表态。按照俄官方的说法，动用一切力量要保护的俄国家核心利益无非8类，也就是8条红线，其中真正和军事相关的只有第2条，也就是捍卫国家政体主权，强化国防，维护领土完整。为此所要采取的战略要务是多少呢？是14项。我查了报告原文，具体是指强化战争威胁与风险的预警体制，完善政经外计信全域一体的作战规划体制，保持合理足够的核威慑能力等等。从这个角度看，我认为普京最新表态只是重复了俄罗斯
是美国及其联盟的主要威胁定性，但不等于俄罗斯要卷入军备竞赛。要知道，俄罗斯对现有的区500亿美元的年度军费，其实呢是表示了认可。凭借不对称发展的、以战略核力量为基石的武装力量，能够保持与美国及北约的战略稳定。我认为，普京乃至俄罗斯的精英，他们的认知里，国民安全已经超越了传统的国防安全，成了更需要关心的话题。过去几个月，普京多次提到，只有富国和强民有机融合，才能确保社会的公正与繁荣发展。民族的思想、历史的文化是构成国家的主要基石。我发现，这都和新版战略的措辞是吻合的，这都凸显了俄当前的国家安全实际面临政经军信息4类威胁和价值观、社会发展、人文科技4类竞争，这绝不是光靠军队就能解决的。很显然，俄今后的工作重心已经由外转内，强调以人为本、经济为要。我的看法，别看普京反复强调军队建设，那不是要和美国爆发冲突，而是一种设置美国盲动的信号。好的，谢谢吴先生在线与我们分享您的观点，谢谢。党内民进党当局近日频打抗中牌，一方面企图以此牵制由中国国民党力推的4项公投案，另一方面妄图勾连外部势力谋独。为何民进党此举恰恰说明其以黔驴技穷？李小兵、张亚中详细解读。直播港澳台栏目由东鹏灵堂冠名播出，东鹏灵堂无糖型能量饮料。岛内由中国国民党力推的4项所谓公投案将在下月进行投票，结果将直接影响民进党执政地位，牵动2022年县市长选举和2024年台湾地区领导人选举。对于民进党企图用抗中保台牵制公投，岛内民众普遍不满。而对外，民进党当局也继续用抗中牌谋独，妄图获得所谓的国际支持。在早前的中国国民党主席选举中扮演黑马角色的台湾孙文学校总校长张亚中告诉深圳卫视记者，这一系列举动恰恰说明民进党当局已无牌可打。而据台防务部门周2晚发布的消息，解放军一架次远8远程电子干扰机白天进入台所谓西南空域。为阻止下月举行的反莱猪进口真爱早教、重启核4电厂和所谓公投榜领导人选举等4项公投过关，蔡英文在上周的民进党中执会上下达全党备战动员令，通过所谓4个不同意台湾更有利行动计划，并计划举办至少300场说明会。上周6在桃园举行的民进党首场说明会上，蔡英文、苏贞昌和桃园市长郑文灿等一众民进党大咖轮番宣讲，场面宛如为选举造势。4个不同意台湾更有利台湾。年底的公投所涉及的议题，关系到台湾的能源转型，关系到台湾的经贸布局，以及我们民主发展的未来。不要让重大政策被政治恶动牺牲，大家说好不好？苏贞昌开讲时怂恿民众一起抗中保台，努力阻止大陆想做的事，台湾才不会被国民党搞乱下去。我们不能让台湾再乱下去，不能让国民党再把台湾乱下去。早前参选中国国民党主席的台湾孙文学校总校长张亚中接受深圳卫视记者采访时反问民进党，国民党力推的4项公投哪一件和所谓抗中保台有关？民进党当局试图将任何事都和抗中保台扯上关系的行径，恰恰说明其已无牌可打。因为如果这4个里面对民进党最重要的就是莱猪啊，因为莱猪是美国政府一直要强迫台湾老百姓要吃美国的莱猪，如果你把美国的莱猪给拒绝了，美国呢就不会支持台湾。美国不支持台湾的话呢，那大陆对台湾的压力就越来越高。所以他把这个4项公投包装成一个抗中保台，而激起那个所谓的意识形态的对抗。他没注意到，尽管民进党高喊公投不是政党对决，但宣讲走的还是熟悉的路子，即直接操作成蓝绿对决，同时继续打两岸牌。中国国民党主席朱立伦回击说，若是4个不同意，台湾真的很没力，正告民进党不要整天想搞意识形态。台北市长柯文哲嘲讽说，早教是蔡英文当年信誓旦旦说要保护的，现在却要破坏掉，别期待台湾人民每个都患失忆症。
民间反瘦肉精毒株联盟发言人李建成质问道：“关心食品安全、环境、能源议题的团体太多了，难道执政党眼中只有国民党？”张亚中表示，蔡英文当局显然无意与主流民意沟通，而是直接把公投定义为国民党操作党同伐异的工具。言下之意，就是在召唤意识形态幽灵，企图将局面扭转成蓝绿之争。且民进党还会继续坚持这一方针，直到2024年选举。所以到2024年的时候，民进党还是会操弄所谓的抗中保台、抗中仇中，然后要不要亲美。这个东西拿来跟国民党做区隔。2024年，民进党绝对都是抗中保台这个大论述，在这个目标下去推动他的政治工作。面对打抗中意识形态牌的民进党，中国国民党将启动夜宿凯道49天，以及与公民团体举办的秋斗合作等4大战线。国民党文传会主委林涛说，4大公投就是对民进党政府的不信任投票。但张亚中认为，尽管中国国民党在上周6举行的全代会上通过了反台独新政纲，但对于如何改善两岸关系却乏善可陈。到底怎么样改善两岸的关系？其实国民党很可惜，到目前为止并没有提出来。所以我的看法说，其实国民党现在的问题不在于反不反台独的问题，而是说你有没有这个能力跟你的主张是解决两岸的敌对关系，让两岸之间能够和平的发展。这个东西不是口头上讲而已，你要提出一些具体的一些方案，你的一些主张。但相对来讲，国民党现在的党中央在这一方面是比较缺的。不仅在岛内，民进党当局还刻意在海外舆论场宣扬起抗中保台路线。从近期台湾执政当局升级版的两国论言论，到刻意深化或寻求与美国的军事等合作，再到立法等机构种种去中的小动作等等。台湾中时电子报刊文表示，偏偏在这个时候，蔡英文邀请美媒对其采访，故意散布美军协训的信息，制造两岸紧张，以加强抗中保台的力道，用心之深实属罕见。此外，台当局外事部门负责人吴钊燮日前窜访捷克、斯洛伐克，并被曝秘密前往欧盟总部所在地布鲁塞尔，加紧与外部势力勾连。吴钊燮在接受英国《卫报》访问时还狂妄叫嚣，国际社会应共同抵御中国大陆。这样的做法实际上不会得逞的一个是他这个国际空间根本不存在这是他们可以说是一意孤行也可以说是自己的一个政治幻想。香港中评社评论指出，台湾当局的这一系列动作目的有3：一是配合呼应美国的恶华战略；二是转移自己执政不力引发的民怨，激化蓝绿对抗和社会撕裂，以利巩固政权和接下来多场选举；三是给两岸关系的改善增加阻力或设置障碍，认为紧张对立的两岸关系对民进党最为有利。因此，未来一段时间，随着多项公投及多场选举的临近，两岸关系可能更趋复杂严峻。两岸关系紧张，对民进党这些当权者来讲，他反而不害怕，他反而希望越紧张越好，越好做政治操作，完全不把两岸关系的和平当回事儿。所以这些人是非常可恶的。可是我们又不能让他为所欲为啊！所以在台湾还是像我们这些人，还是不断的要呼吁，不断要告诉台湾民众说，不可以这样子下去的。可是这个声音能够有多高，我不知道。台湾的民众一定要了解到说，不要被民进党所操弄了，不要被民进党的意识形态所左右了。我个人觉得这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